大家好，我是柳州 DJ 峰峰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首经典的老歌。我喜欢听抒情的歌曲，听歌的时候或多或少会想起一些差点被时光遗忘的过去。在我们走过的生命中，某一个时间段听某一首歌曲并且爱上这首歌，当到了许多年以后再次听到这首歌，记忆会随着音乐的旋律慢慢变得清晰，音乐也帮我们重温了那些年我们回不去的青春。今天的这首歌，我在第二段添加了和声，让整首歌变得更有味道。来自罗大佑的歌曲《你的样子》。